笑的刘俊浩不笑刘问浩，不许耍赖哦。小峰，耍我卡！来，喝水，喝水，喝水！来，拿一瓶。来，大爷，喝着喝着，我苏蛋蛋之前可能有什么不对的地方，还请各位老师都别往心里去啊。以后还得仰仗各位老师多多关照一下我哥哥的成绩。为了表达我的诚意，我改了，能写意。蛋蛋，刚刚你的行为呢，属于贿赂老师。我告诉你啊，教育面前人人平等，知道吗？既然人人平等，我能先坐下不？你坐。苏蛋蛋，我发现你今天挺自信啊。那是，君子以自强不息。但是现在是在学校，要尊敬师长。况且我现在在问你问题，你站起来。平静不能移，威武不能屈。站起来。老师，你太威武，不行，屈一下子。老师，我请个假。出什么事了？我奶奶去世了，我得回趟家。喂，老佛爷，有个叫阿烈的老师说是要来家访，你赶快藏起来。奶奶，该藏起来的是您。我藏起来干嘛呀？因为我请假的理由是您去世了啊。来展现一下，这是个什么瞎子毛？扇屁股。再展开一下你们亨富的闪现体，看一下这个到底像什么？像一个男人的屁股。庸俗！哎，老师，哎，你看你们闲工夫话，咱干的几句就把他气哭的。好，来，给我再喝碗上皇帝屁股，来，皇帝。